米，我说算了吧，我人家头流是有团队，有人专门空档，有人干帮忙，我就一个人，你要我去干多大的活嘛，是不是？你要我就一个人，你要我去怎么办？我办事不明白，我跟你说实话，每个人精力有限，你包头1公里，哇塞，太近了，这个线下卖的很贵的，我去他们俩吃完了，我的妈，来那么多给你吃的，走开，还没吃完。我每天睡5个小时，如果有视频要剪要发视频的话，只能睡3个多小时。我们来煮螺蛳粉啊！哎，我太难了。别人直播间卖39块93桶的酷酷出单，我就卖33块93桶，我都卖不动。算了，明天不播了，明天休息吧，休息吧。我要出去旅游了，有缘再见。你是不是又飘了？我飘什么飘？喝的是米酒，纯手工酿造的糯米酒。没办法，上一场的流量比较好，所以说我要播晚一点。这场流量差，懂不懂？这场流量会差一点。球球老人吃了就肥嘟嘟的，长得老肥了。这球球，优米比他大，优米现在小小的一只，球球屁股又圆又肥，肚子又大，球球肉坨坨的，肥嘟嘟的。我以前的人家就看这个狗就给它拖走了，然后拿去卖它。不是39块9吗？33块9，宝宝，33块9。来重庆吗？我想去啊，可是我没有熟人，没人带我去。8地城市，别人说你站的这个地方，不知道是人家的楼顶还是人家的底楼，是吧？很生气。生气，喝了它有神奇的力量。主要是没什么时间，冬天烟雨挺忙的，然后我妹妹又跟我妹夫在闹离婚，就更搞不好了。就更加忙，因为我妹夫他不来，鲨鱼的重任都压在我的肩膀上面，他不来就我一个人鲨鱼。西西宝宝为什么？西西宝宝为什么呀？净重500克吗？不知道。央视连的罐子。双柚怎么了？双柚升级了，宝宝。之前是这一款4盒的，今天是比4盒的基础上多了百香果，多了奇亚籽，多了血橙 ，PICC 城堡的啊，这个是 PICC 城堡的，配料表很干净，多了3样东西，还多出1盒，让你先喝，到手是5盒，宝宝。今天的40块09，可能你有1块钱运费，宝宝，有1块钱的运费呀。执念宝宝，你吃太少了。车车里面有个99的宝宝，99的话到手是15盒啊，没有了，哪有那么多给你们吃的哟？我来煮粉。为了你，我换上红的伪装，为了你人生疯狂。不行的，等一下让球球过来卖2单的，这个球球给你吃2个，等一下让你卖2单啊。哎，我们来吃螺蛳粉吧，不要来打击我。
我真的很无语。